你知道吗？你每天随口说的我不行，这下惨了，其实正在偷偷毁掉你的未来。你或许没注意，这些话就像电脑的指令码，一遍遍在你的潜意识里执行，让你的现实不断复制那些失败与限制。如果你总觉得自己运气不好，机会总是擦肩而过，那么这支影片就是为你准备的。今天我要教你如何改写你的内在程式码，用正确的语言显化你真正想要的人生。记得看到最后，因为只要漏掉一个关键步骤，你可能就错失改变命运的机会。知道吗？你的内心语言等于你人生的隐藏设定。想想，你是不是每天早上闹钟响起，还没睁眼开始一天的行动，脑海里就浮现今天一定很累，应该会很衰吧，然后果然工作满是问题，心情一整天都低落，甚至连运气都变差了。这不是巧合，而是你的话语在为你的大脑下指令。自然神经科学的一项研究指出，长期的负面语言会削弱大脑前额叶的运作，影响决策与行动能力，使人更容易陷入无助感。这就像一位深夜改程式的工程师，总是在键盘前叹气，这 bug 根本修不好。结果呢，第二天程式果然又崩溃了。这不是运气问题，而是他在给自己植入失败程式。道德经说，言有宗，事有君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你的语言有力量，它影响着你的行动，而你的行动决定了你的现实。当你说出一句话时，它就像种子一样，开始在你的生命中生根发芽，最终长成你眼前的世界。如果你不想再让负面语言限制你的人生，现在就开始学习如何运用以下内容，让话语成为创造奇迹的工具。你是否也有这样的习惯？面对挑战时，总是说我应该不行吧？遇到困难，第一反应是算了，我没那个命。跟朋友聊天时，经常自嘲我就是没运气的人。这些话看似无害，甚至像玩笑话，但它们其实像潜意识植入，一点一点降低你的行动力与自信心。伦敦国王学院的研究显示，焦虑者对负面词汇的神经反应比普通人高出近3倍。这代表，当你经常说负面的话，你的大脑会更加强化负面预期，让你在关键时刻容易怯场，或是根本不敢采取行动。道德经有句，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扩张翻译就是，你怎么命名自己，决定了你如何看待自己，进而影响你的行动与结果。当你总是对自己说我不行，我很糟糕，你就在给自己一个固定的名字，让自己陷入负面身份中。但如果你开始改变自己的语言，比如说我是充满可能性的人，那么你的大脑也会开始相信这句话，并引导你做出不同的选择。以下来几个案例。小美每次自拍总会附上一句今天丑到没眼看，久而久之，她对自己越来越没自信，甚至开始回避社交场合，觉得自己不配被喜欢。而事实上，她的外表从未改变，改变的只是她对自己的内心对话。阿强总是对自己说，等我练出8块腹肌再去追梦。结果呢，5年过去了，他还在等待，却没有行动，因为他的大脑早已习惯先找理由拖延。Lisa 早上起床会听冥想音频，但下午看到网络炫富影片时，却自言自语，吸引力法则根本是假的吧。这就像收音机调错频道，让他的大脑无法持续接收正向能量，最终他的生活充满矛盾与焦虑。那要如何用语言显化你的理想人生？一、肯定语显化法，每天对自己说3句正面话。方法如下，可按照自己的习惯增加次数，但基础的建议一定要实行。每天早上对着镜子大声说，今天的我充满力量，一切顺利，我是幸运的，宇宙正在为我安排最好的结果，我值得拥有快乐与丰盛。道德经说，为无为，则无不治。意思是，当你不刻意控制焦虑，而是让自己顺应宇宙的流动，你就会发现一切开始自然而然的改善。当你每天对自己说这些话，不需要刻意强迫自己相信，只要让它成为日常的一部分，你的大脑就会自动适应这种正面频率，让你的行动开始朝向美好的方向发展。2、及时转换法，把负面语言改写成正向语言，让能量瞬间转变。当你发现自己说出想到负面的话时，请立刻转换成正面的版本。这不只是心理安慰，而是让你的内在能量从匮乏转向丰盛的关键。示范转换，我怎么这么笨，转成我正在学习新东西，这很好，我真的太糟糕了，
转成我正在变得更好，这次肯定会失败，转成这是我进步的机会。为什么这么做能改变你的现实？心理学上有个现象叫做选择性注意 （selective attention）。当你说这次肯定会失败，你的大脑就会自动搜寻与失败相关的证据，让你更加确信这个结果。但如果你改说这是我进步的机会，你的大脑就会开始寻找有利于成功的资源，让你的行动开始符合进步的方向，最终改变结果。这就像道德经第3章所说，不尚贤，使民不争；不贵难得之货，使民不为盗。当我们不过度关注缺乏，反而能保持内在的安定，该来的丰盛才会自然而然流向我们。所以当你下次想说我不行时，请立刻换成我正在进步。这不只是说话方式的改变，而是能量的转变。3. 语言显化笔记，用显化法则改变你的潜意识，让愿望自动实现。准备一本笔记本，每天写下你的愿望，但记住不要用未来式，而是现在式。你的大脑无法区分想象与现实，当你用已经发生的语气书写，你的行动、思维和内在状态就会开始调整，与你设定的现实同步，使你的愿望更快实现。错误写法未来式，我希望能找到理想工作。正确写法现在式，我现在拥有一份让我快乐又充实的理想工作。为什么这样写能加速显化？这与道德经的道法自然原则一致。当我们不再用希望、等待的心态，而是直接用我已经拥有的状态去感受愿望的实现，我们的行动与能量就会自动调整，吸引符合这种状态的结果。内维尔的感觉是秘密中有强调，改变你的感觉，就会改变你的现实。你必须先于愿望已实现的状态去感受，而非停留于对现状的渴望。我们的潜意识只会执行当下的信念设定，而不是未来的愿望。例如，如果你反复写下我希望某天变得富有，你的潜意识会将重心放在希望，也就是还没有的结果上，而非富有的状态。这意味着你会一直处于等待变富中，而不是真的变富。但如果你写我现在拥有丰盛的财富，并且在写的时候感受到拥有金钱的安全感与自由，你的行动、决策、思维方式，甚至外在的机遇都会开始调整，以符合富有的现实。这个过程与心理学中的自我实现预言 self-fulfilling prophecy 原理一致。当你内心确信某件事已经发生，你的行动会无意识地配合这个信念，进而影响你的现实结果。道德经第9章，持而盈之，不如其已；揣而锐之，不可长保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当你执着于控制某件事，反而会适得其反。但如果你学会顺应自然，愿望会更容易实现。如果我们太执着于还没拥有，那么我们的能量场就会变得焦虑、不稳定，反而阻碍愿望的显化。当你内心充满怎么还没来，我还不够好吗？这种焦虑，你的频率会与缺乏对应，导致你的现实一直停留在还没得到。那么要如何开始语言显化笔记？很简单，在每天早晨或睡前写下5条已经发生的愿望，例如我正在经历一场美好的人生旅程，让你的生活充满喜悦，我身边充满爱与支持，吸引正向的人际关系，我的财富正以各种方式流向我，培养丰盛的信念，我与我的梦想职业已经相遇，并正在一起创造价值，显化理想工作，我充满能量，每一天都过得充实而有意义，提升内在动力。关键步骤在让你的大脑相信这是真的。因此在写笔记的时候，不只是写字，而是要让自己进入愿望已实现的感觉，让大脑与身体同步体验成功的感觉。想象画面，闭上眼睛，想象你已经拥有这些事物，你正在享受它们带来的快乐。调动情绪，如果你的愿望是我已经找到一份完美的工作，请闭上眼睛，想象你坐在办公室里，感受工作环境的气氛，感受同事对你的认可，甚至想象自己拿到薪水的那一刻，内心的满足与感谢。进入那个状态，让你的身体记住这种感觉，因为当你的身体开始适应这种感觉时，你的大脑就会相信这是真实的，最终你的行动也会开始朝着这个方向发展。这就是为什么感觉是秘密，因为当你的内心已经拥有，
你就不会再有渴望或焦虑，你的频率会与丰盛匹配，让愿望更快显化。为什么语言显化笔记比单纯许愿更有效？一，它能让你的大脑开始预期成功。当你每天写下我已经成功了，你的大脑会开始适应这个想法，并主动帮助你寻找机会，改变行动，以符合这个设定。二，它让你与匮乏感切割。如果你总是说我希望有钱，你就是在强调我现在没有钱。但当你写我现在拥有丰盛的财富，你的大脑会开始让你做出更有利于财富流动的选择。三，它改变你的能量场，让显化更快速发生。当你的语言、情绪、行动都与你的愿望一致时，你的频率会与它对齐，让宇宙的回应变得更迅速。结论，把愿望变成现在时，能让它更快发生。从今天开始，不再写，不再念我希望，我想要，而是直接写我已拥有，我正在体验。这不只是文字游戏，而是让你的能量、情绪和行动开始与愿望对齐。当你的大脑相信这是真的，你的现实也会开始跟住变化。最后，回到道德经，为无为，则无不治。当你不再强求结果，而是让自己自然地进入已经拥有的状态，显化就会顺理成章地发生。因为宇宙运行的法则是，当你内心已经处于丰盛，你就不需要追逐，而是让它自然而然来到你的生命中。现在就开始写下你的语音显化笔记，让你的愿望从此刻开始实现。记得按赞、订阅道法人生，让我们一起用语言显化更美好的未来。如果你想深入学习显化技巧或获得个人化指导，欢迎私讯预约1对1咨询。